安全帽内衬，透气防汗内衬。安全帽垫，柔软材质，佩戴不磕头，安全又防护，可拆卸内垫，软定齿设计，防止头发不塌。安全帽内衬垫，强力推荐！不管你是干什么的，只要戴安全帽，就一定得配上这个宝贝，不然你的头发肯定乱糟糟的，又丑又难受。这款安全帽内垫不仅透气舒适，而且非常安全实用，绝对是性价比超高的优质好物，强烈安利给大家。